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迪花。今天要分析的是洛基港神秘事件，主谋到底是谁？就开始我分析。洛基港可以说是海贼王目前最神秘的战役之一，可以说仅次于神之谷。原本是从海贼王700话的事件，一直到903话，最新到现在1059话，事件一直在更新，但还没有公布事件到底是什么。让我们一探究竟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最一开始提到这件事情是在海贼王700话。海军公布了新的七武海，罗贝说是洛基港事件主谋，他上缴了100名海贼的心脏给海军，因为此事件当上了七武海。第一，罗是主谋当上了七武海，原本以为这件事情只是单单的给罗当上七武海的理由，没想到在之后却又蹦出新的路线。在海贼王903话得知，克比也是洛基港事件的主角之一，但他是扮演保护市民的英雄。第二，克比是事件英雄，这也能理解，因为克比确实需要一个理由快速上升职位，给他一个英雄称号不为过。如果事情只有这样的话，洛基港事件确实不需要交代当时发生了什么，因为其实没有那么重要。但是没想到剧情又再次反转，在海贼王1059话中，黑胡子提到洛基港事件是因为克比自己才可以打败王子，成为海贼岛的老大。王子是谁呢？他是战国在提到洛克斯海贼团时介绍，他是洛克斯海贼团的一员，而洛克斯曾经的住址就在海贼岛，王子有可能就是回到原本船长的地方，但是最后被黑胡子取代。第三，黑胡子打败王子。以上就是所有线路了，接下来开始深度分析这件事情的主谋很难是罗，因为如果他是主谋，那么这100个海贼哪里来？我们要先知道的是，洛基港的事件是由海贼引起的，而这件事情又跟王子有关，所以能想到的事情，海贼我们可以联想到宝藏。这里可以推测的是，海贼们想要某个东西，所以引起这场战斗，而罗也被卷进去，所以代表罗可能也想要这个东西吗？我们能得知罗拿到了100个海贼心脏，所以这里可以推判的是，这场战斗就是王子海团在洛基港战斗才有了这次事件，而罗也想争取东西，所以才与王子海团发生冲突。克比当时也在那里，而他的任务是保护人民，代表着他与海贼交手。罗与克比的对手很有可能就是王之海贼团，王之海团的成员被罗和克比打残了，而黑胡子在这件事件很有可能渔翁得利，在王之海团消弱之下赢得了海贼岛的地盘。那么为什么海军要接受100颗心脏，然后给罗当上七武海？在最新的1059话很有可能已经公布为什么了，因为新型的 SSG 是有可能需要这些心脏的，而连到现在1059话中克比被绑架，会不会也跟这件事情有关呢？以上就是我觉得洛基港最有可能的事件经过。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